各位好，瓜子泡茶听 iPhone 第6集隐私，我是 Spike。今天我们要聊的主题是相机和麦克风。相机跟麦克风其实更容易进入到大众关注的视野当中，因为它其实不像我们前几期聊的，比如跟踪，比如 HomeKit 还有比如我们说的 Passkey， 就是通行密钥这几个。其实这几个东西在真正的获取你的隐私，拿你的隐私去卖钱的这方面，是远远高于像什么定位啊，像什么相机、麦克风啊这些的。但为什么一谈到定位，一谈到相机、麦克风，就会天然的引起更多的人的关注呢？其实道理也很简单，我们目前所处的这个时代，人们的这个惯性思维当中，不管你是懂一点科技知识的，还是完全不懂的，那一定都会或多或少的有这个惯性思维。像你想知道我到哪儿了，你想知道我的位置在哪里呀？你想知道，你想拍我呀？你想偷偷的给我录音呢？其实这些都是比较偏生活化的关于隐私的概念。我这一档节目当中，其实不遗余力的在小风吹的方式，不停的跟大家去灌注一个想法，就是一定要把生活中的隐私和手机、电脑这种数字产品信息时代我们说的这个隐私做一个区分，不要过分的关注什么定位、相机、麦克风，而忽视你的浏览记录、电灯泡的开关，还有你的搜索记录、你的购买历史记录等等等等。很多人是把后者至始至终，他不把后者当成是隐私，而这些后者的隐私的泄露，对我们个人还有整个用户群体的伤害，往往是更有显现出来的、更大的。那至于能够侵犯到你的相机跟麦克风，那我觉得这个呢，你说算不算信息时代的隐私？那毋庸置疑，当然算。但是首先很少有厂商敢去这么做，因为毕竟你开公司的目的是要赚钱的嘛，你偷偷的获取顾客的隐私，你也是为什么加偷偷的呢？因为一告诉你他就赚不到钱了嘛。所以你这样理解就好理解了，把所有的窃取你隐私的动机的背后都理解成赚钱的这个行为，然后你设身处地的放在一个开网络公司的老板那个角度，你去想一想，你就很容易想清楚了啊。那一方面呢是大众都天然的关注的几个隐私的项目，一个呢是大部分人都不太关注，也不太知道是啥的隐私的项目。然后呢，一边呢，其实你获取了，不但也赚不到太多的钱，对你投放广告也没啥那么好的指导作用，然后呢，还一不小心有一点点泄露，就会引起轩然大波的这个舆论的对你公司的攻击，啊，然后另一方面呢是，即便能赚很多的钱啊，这个数据收集到能很精准的投放广告，然后就算是被大家知道了呢，其实很多用户想批评你，他都不知道该怎么批评啊。那所以如果你是公司老板，你会更关注哪一边呢？所以今天这个聊的内容，虽然我们聊的是相机和麦克风，但其实我想整个这一个隐私的系列让大家知道的是，你的关注点要平衡。我不是说让大家不要去关注相机、麦克风，也要关注，也很重要。一旦泄露了，可能对你的直接打击、立竿见影的打击会更大。但是呢，往往这是少数人才会遇到的。那大多数人其实都是温水煮青蛙啊，每天你的使用、你的浏览记录一点一点的泄露，然后造成整个环境的污染。所以两碗水要端平，一方面你要注重这个数字时代的特有的信息安全，另一方面呢，关于我们生活化的这个概念传过来的什么麦克风啊，这个相机啊、定位啊，也要给予足够的关注啊，不要太偏了啊。这个是跟大家先扯这么一个话题。那至于今天我们要聊的相机跟麦克风呢，它在设置里也非常简单，我还是先带大家看一下设置啊。我们在 iPhone 当中点设置，然后找到隐私与安全性，这个时候呢稍微往下滑一滑啊，它不在一个位置，相机在这里
啊。然后麦克风你们都找到了哈，我还没找到，在这儿中间隔了一个本地网络啊，本地网络我们后几期再讲。那相机点进去之后，你就可以看到有哪些 App 请求相机访问权限。当然，如果一款 App 它需要用到你的相机，第一次使用的时候，一定会主动跳出一个弹框来允许你的同意与不同意的。麦克风也是一样的。那在这里看到的呢，一般都是已经跳过弹框了。如果这个弹框连跳都没跳，那么它也不太会出现在你这个列表当中的。麦克风也是一样的啊。所以设置里面的这个隐私跟麦克风，它主要的作用是帮助我们随时去检查和修改一些原来已经许可过的啊，或者没有许可过的这些设置，去把它改掉。啊，我一直说嘛，什么叫掌控隐私，就是可以随时改。我们的隐私里面的这些小的项目的开关呢，一般不太会是说你设置好了就不会动它，当然这也可以了。大部分情况也许是你经常会改一改的。这个特别是后面我们讲到照片的时候，可能会更加的凸显一点啊。比如说有一款 App 你不太相信它的隐私保护，但是迫于不得已，此时此刻你必须要让它访问一下你的相机跟麦克风。比如说做一些在国内我想到的做一些什么身份认证啊之类的，对吧？你必须让它访问麦克风，要不然你没办法做认证。但是你对它呢又不太放心，这个时候怎么办？做认证之前把这两个开关打开，或者是它认证如果不需要麦克风的话，你麦克风就不开，你只开这个相机。认证做完之后回到设置里，啪再关掉。这样就好了。因为这个是从系统级别的去抵御第三方的 App 去偷偷的访问你的这些麦克风或者是摄像头的方式。那这个开关在这儿，它的作用不是说让你按照一个正确化的标准答案去把它设好就行了，其实不是啊。那更多的是让你随时可以更改，我一会儿允许你，一会儿不允许，根据我的情况来做决定，这样就好了。那这是一个，还有一个呢，就是关于隐私跟麦克风的泄露，一般来讲会发生什么事情啊？这个也可以跟大家简单分享一下。那关于相机这个方面去泄露隐私，其实来说比较的少啊。相机泄露隐私其实大部分会发生在我们的智能家居设备当中。比如说你家里面有监控摄像头啊，那你通过云端同步了，那这个云端服务器是哪家公司提供的呀？靠不靠谱啊？安全级别够不够啊？会不会很容易就被黑进去啊？这个是你要考虑的一个内容。那还有一个内容呢，其实就是如果你家里用了一些带屏幕带摄像头的类似智能音箱的产品比如现在国内很多公司，像国外很多公司也有，国内的像什么那个百度啊、小米啊都在做这样的一个智能音箱上面带块屏幕可以操作的。像国外用的比较多的就是 Amazon 亚马逊的那个也是一个智能音箱产品，就是它跟这个 HomePod 相比呢，又多了块屏幕，你可以直接用屏幕跟这个音箱去进行触控，上面还带有一个麦克风，也带有一个摄像头。那做得好的呢，甚至你可以直接用这个东西去拨打这个网络视频电话，也可以远程的通过它的摄像头去查看你家里的情况。那这个产品其实泄露你的摄像头捕捉的画面的可能性会更高一点。什么原因啊？主要是因为这些智能家居的产品它都是插着电源使用的。那既然插着电源，它在产品设计的时候就不太需要过分的去考虑耗电的问题。它可以允许这个麦克风和摄像头24小时就一直开着，一直拍你家里的情况，一直听你家里的声音，因为它不怕耗电嘛。你插着电源，它用户没有感知的，对于这种没有感知。但是如果在手机上，它一直偷偷的在背后开着摄像头，开着这个麦克风的话，其实用户会非常快的就感知到，我的这个电池的消耗怎么这么快？肯定是有问题了。你像我有的时候，不当心在裤子口袋里面碰到了那个快捷的拍照按钮，那我的 iPhone 其实打开了这个相机的功能，然后其实呢，它一直被揣在我的裤兜里面。然后过不了多久，我就会发现，我的大腿怎么这么烫？然后我就十有八九就猜到，肯定是不当心误触了。
所以我挺不喜欢那个锁定屏幕最下面那2个小按钮的，就是一个是手电筒，一个是相机。我升级到 iOS 18的时候，第一时间就把那2个小按钮给去掉了，啊，那当然这个是因人而异了。所以说，其实如果长时间的监控用户的摄像头跟麦克风的话，用户会很轻易的感知到，就是哪怕再对电子产品不灵光，你也能感受到最近2天我的手机的这个待机时间变得非常的短，那也会去找一些问题嘛。那关于话筒啊，关于麦克风这个的隐私性的泄露就会更加的多一些了。有2个原因。第一个呢，一直用麦克风听你说了什么，听你环境的声音，其实这个比一直开个摄像头看要省电很多。所以现在很多你买那种待机时间非常长的手机，然后电池容量也很大的，它就算一直开着话筒，你可能也感知不到这个电量的下降，然后它就把你说话的声音给偷听了。不是，我经常听到有人说一个蛮搞笑，但是也挺有点可怕的一个笑话哈，就是说刚刚2个朋友坐那吃饭去谈论要买一个什么东西，然后饭局结束之后打开自己的手机的购物网站，一下子就看到就推荐这个东西，吓坏了，完全就不知道是怎么去泄露的。那有没有可能是通过这个麦克风一直在收听用户的声音呢？这个是极有可能的。那早年呢，是手机的系统不完善，还是没有任何的提示的，即便有一些第三方软件它请求了你的麦克风，那它后台举个例子吧，比如说早年啊，这个现在已经不存在了，但是早年的时候，比如说你下载了一个叫录音机的 app， 可能你想要做一些会议的录音啊，或者做一些语音备忘录啊，那它一定要访问你的麦克风啊，那你只能同意，否则这款软件你下它干嘛呢？好，你同意了，但没想到呢，它背后藏了个心眼儿。它在你不使用这款录音机软件的时候，它也会偷偷的通过麦克风持续不断的录你的声音，而你是不知道的。那这个其实就是你事先同意了啊。你如果问他，哎，你怎么偷偷录我的声音？他就会这么说，他说，哎，你同意了我使用麦克风呀，是你同意的呀，是吧？这就是产生了一个授权不明晰的问题。我是同意了你使用麦克风，但是我只同意了你我录音的时候用，我没同意你，我没有点下录音按钮的时候你还可以录，这我没有同意。但是这个就开始有争议了嘛。那最后后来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当然可能在安卓平台解决这个问题会更让人担忧一些，但是我反复强调 iOS 的隐私为什么好，就是因为它是个封闭的系统嘛。这有些人强烈的诟病封闭的系统，说啊你不符合互联网精神，你不开放啊。但是封闭的系统，你再怎么说它不好，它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就是你只要在系统里把它这个权限开关一关，就是任何的第三方 app 也没有办法再去获取你这个权限，再把后台后门把它打，没有后门这一说的，因为封闭嘛，那所以可玩性不强。那对于现在来讲，基本上如果有 app 在后台，我说是 iPhone 上后台使用你的摄像头或者是麦克风，你都可以在你的手机屏幕上清晰的看到提示。那我想这个也是从大概5年前啊加入到手机系统当中的。最一开始呢，这个提示不是特别明显，后来呢就是越来越明显，然后呢以至于在控制中心当中你也可以看到这个提示。我尝试着给大家去演示一下我能不能收到这个提醒啊。我们进到这个演示界面，我比如说我打开一个语音备忘录，然后我在这个语音，大家注意看，我拿高一点啊，大家注意看我屏幕的这个位置，就是这两个地方啊，现在是没有任何的异常的提示的。但是当我按下这个红色的录音按钮的时候，我把它横着放，你们可以注意看这两边啊，我点击录音按钮，好，这个时候看到这个发生什么变化了吗？看到吗？在这个地方是不是就有一个小灯亮起来了？所以其实我们在使用手机的时候要时刻的注意这个提示灯。如果这个灯亮起来了，就一定证明你的要么麦克风要么是这个摄像头
正在被使用了。那一旦我停止录音，那你就会看到这个灯马上就灭掉了。所以正常的录音机的软件，它应该是像内置的语音备忘录 App 一样的，只要我点下停止录制，只要我没在录音，你就不能用我的麦克风。然而如果我现在马上打开控制中心的话，应该我还能够看到最近使用的可能我时间比较长了，我先录制完之后我马上打开，那这个时候看到吗？有一个叫语音备忘录的最近使用提示，然后把它打开之后，你就会看到语音备忘录最近使用了你的麦克风。那一样的，如果我打开一个相机的时候，你会看到这个小点也亮起来了，这就说明你的相机正在被使用，不管它是在前台还是在后台。那如果我马上退出，我再来看，你就会看到这里相机使用了我的相机和麦克风。而且就算你不打开，在这里也能够看得到。这个就是对隐私非常关注的一种提醒方式吧。那我还是蛮喜欢，我一直强调，就是如果你注重隐私，你要在一个大家都注重隐私的大环境当中，这样呢，你对你的隐私保护就会更放心一些。哪怕你有些领域没想到，但是你也可以更安心。比如说我在国内跟国外，我都有用过这种带触屏的智能音箱产品。那国内的呢，其实就是那样，但是我到国外用亚马逊的这个智能音箱产品之后，我就很贴心的发现，它有2个东西是给你做了硬件上的开关的，一个就是摄像头的一个盖子，它完全是用机械的原理。如果你担心隐私，你这个滑块一滑，这个摄像头里面就会直接弄了一个纸板，啪就把它挡住了。完全是硬件的，这东西而且是机械传动的，你没有办法用任何的软件方式去绕过它，甭管你是开放的系统还是封闭的系统。那我觉得这个设计就非常好。就像很多人为了笔记本电脑不要泄露隐私，他最直接的方法就是直接在摄像头上贴一块胶布。我看到很多人是这样做的，特别是女孩子。所以这个其实是最直接的用物理隔绝的方法。你如果不放心，你也可以这么做，但如果你用 Apple 的产品，我觉得完全没必要。那第二个呢，就是我在这个亚马逊的这个智能音箱上面，我会看到有一个硬件的按钮，是一个圆圈画一个杠。我研究了半天，我才知道这个东西是干嘛的。而且你把这个按钮按下去之后呢，你的屏幕的下方会出现一个亮亮的一个提示条，一直存在在那边。那这个是什么呢？它也是一个硬件开关。这个开关是把你的麦克风给禁掉，让你的麦克风静音。那其实有了这2种方式，你再去使用这种智能家居产品的时候，你相对来讲就会放心很多。但是目前国内相关的竞品其实非常多，价格卖的也便宜，功能也多。可是我还目前没有看到任何一款家用的智能音箱产品去给你放上2个硬件的，用物理隔离的方式把你的镜头和你的麦克风给这么隔掉的。这个就是环境造成的，你没有任何办法。可能通过贴胶布的方式你能把镜头给盖住，但是话筒你怎么办？你这贴胶布也能露出一点声音的啊。还有一个小的知识点呢，就是关于智能语音助手的唤醒。大家知道从 iPhone 4S 开始，首先在世界范围内推出了一个叫做智能助理的一个小工具并给它起了一个名字叫做 Siri， 而且一直沿用至今。 Siri 也通过这么多年的迭代越来越聪明，而且未来可预见的这个状况是它会变得更加聪明，因为加载了 Apple 人工智能进去，不断的进行迭代。那 Siri 从 iPhone 6S 的时候就有了一个非常显著的变化就是非常有一个很厉害的技能被习得了吧，就是你不用再用手去触控它进行激活，直接用语音就可以激活了。这个就是我们一直说的 Hey Siri 这个功能。但是大家应该有点印象的是，当时 6S 刚刚推出的时候， 6S 之前的一些 iPhone 虽然它能用 Siri 功能，但是它是没有办法用这个唤醒词的。那什么原因呢？就是因为它在硬件上少了一个麦克风。如果你想任何时候说一下 Hey Siri 就能把它给唤醒，那需要
你的麦克风要一直听着这个声音。但是如果这样的话呢，就会非常的耗电。所以如果不增加一个专用的麦克风，其实很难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从 6S 开始 iPhone 就在这个听筒里面增加了一个麦克风，它是专门用来听 Hey Siri 的唤醒词的，在那个时候啊。但是现在就这个麦克风使用的范围就更广了，那这样的话呢，就可以使用语音唤醒这样的一个功能了。那同样的道理，其他的厂商也不断的去跟进。那每个公司都有自己家的一个智能助手的名字，你都可以用一个特定的唤醒词把它唤醒。那从技术上来讲，但凡你是可以有这种语音唤醒的智能助手的功能的，它的麦克风都一定是一直在听这个声音的，否则的话它没有办法做到正确的唤醒。只不过经过多年了迭代跟优化，这个麦克风呢，它可以做到既关注到隐私，又能够实现准确的唤醒。那这个就是要技术的科技的不断迭代了。那可能每一家公司它跟进的方式都不一样，但是对于用户来讲，表面上你觉得各家的这种唤醒词这种体验看起来都是一样的，甚至很多时候其他品牌的一些手机在唤醒人工智能助手的时候，它的响应速度会比 Siri 更快一些。那对于普通用户来讲，如果你只看这一个功能，那肯定就会觉得iPhone 又不行了。但是有多少用户会从隐私的角度去考虑这个问题？它唤醒是快了，它响应是快了，但是它是不是靠一直录音来去实现的这个功能？而它一直录音，它录下来的这些声音，它有没有直接的做废气处理？就是比如说你一直在录我说话的声音，没错，但是我一直都没有去唤醒你。那这个时候你前面听着，你只要就像人的耳朵一样嘛，我没有叫你，其实你左耳进右耳出，你到底有没有出去，你还是留在你的大脑里了呢？其实这个呢，只有厂商才知道，很难在消费者层面去讨论这个问题。不仅仅是消费者没有，就是不仅仅是消费者，不仅仅是消费者。不仅仅是消费者从技术上很难去理解这背后的逻辑，更重要的是没有意识，这种问题需要被讨论。那如果你觉得这种智能语音助手的唤醒词不是很安全，其实我相信各个手机厂商都有一个开关，你可以把这种唤醒的功能关掉。你像我在工作的时候，很多时候我是把 Hey Siri 唤醒这个功能关掉的，我还是习惯按住电源按钮，按住说话，说完松手的这种方式。那我并不是出于隐私的方面考量，而是因为很多时候我在上课的时候，因为我原来工作主要是也是给大家讲这些产品的功能嘛，那我会经常演示这个 Siri 的唤醒词，就包括我现在在录音的时候，我身边全是 Apple 的设备，我敢大声的把那个唤醒词说出来，就嘿谁谁谁，那我敢把它叫出来，可能我的手机电脑都会马上有反应。所以说这个唤醒词呢，我在工作的时候是长期把它关掉的，所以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我并不是说建议大家都关掉，我离职了之后我就打开了，现在我也是一直开着的，而且现在非常智能的是，你甚至都不用嘿，你直接喊它，那我就不喊了，我怕我的移动手机突然都唤醒。也是可以的，但是我们做这个节目是希望大家了解到，这是一个会用麦克风来去泄露你隐私的一个堂而皇之的理由，而往往很多人是没有意识到的。那你也可以顺便关注一下这方面的内容。好，这就是本期跟大家聊的关于相机和麦克风的隐私。那也欢迎有条件的朋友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或者是参加 Discord 讨论群。我们下期再见。